观看奇思妙想频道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这一期视频我们来讨论一下空调中有哪些安全保护的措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订阅我的频道奇思妙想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期新的视频。空调是由两个系统组成，一个是制冷系统，另一个是电气系统。反映空调制冷系统工作是否正常的有两个指标，一个是管道内冷媒介质的压力和其温度。反映空调电气系统是否正常也有两个指标，一个是流经元器件的电流和其上的电压。空调的这两个系统是相互独立运行的，两个系统之间的联系是通过压缩机上的电机。如果空调制冷系统工作正常，则反映在压缩机电机上的电流是正常的。如果压缩机管道内的压力不是正常的，则反映在压缩机流过的电流会增大。图一是整个空调的结构图。空调的原理实际上是气液转化和液气转化的过程。由液气转化就是在蒸发器内进行，就是在蒸发器内将液态的冷媒转化成气态的冷媒，从而带走热量。这个气体在经过压缩机之后，在冷凝器端又从气态状态转变成液态状态，然后将热量排出，这样就完成了一个整个空调的循环过程。如果实现这种转化，就必须有不同的压力，也就是得有不同管道的直径。在这个空调系统中有三种管径，一个是从控制阀出口这一端到压缩机的进口端是这一端，这个整个的管道是粗的管道，因此它的压力就小。而在冷凝器端是从这个黄色的这一端开始到蒸发器的进口的这一端，这是细的管道。细的管道就说明它的压力大，从而使管道内的冷媒转化成液体，这是由管道内冷媒的特性来决定的。当一定温度下，如果增加压力，原来的气体就会转变成液体。还有一段就是从压缩机出来到冷凝器的这一段，对于往复式压缩机，它的这一段的直径比冷凝器管道的直径稍微粗一些。对于螺旋式压缩机，它就没有这个之分，也就是说这一段的管径与冷凝器的管道的管径是相同的。为了使空调系统能正常工作，进入压缩机和排出压缩机的必须是气体。在正常工作时，为了达到这一个目的，我们就用了一个叫控制阀的装置来控制进入蒸发器的流量，使它能保证整个压缩机的超沸点温度，也就是 superheat 和低沸点温度，就是 subcooling， 在正常的范围内。每个空调系统都会给出这个超沸点温度和低沸点温度，这个就是通过控制阀来控制的。如果这个超沸点温度过高，也就是蒸发器内的气体流量过低，这样就会导致进入控制阀的温度降低，这样就使得蒸发器表面结冰，如这个图2所示，这是我们不能容许的。同样，如果
控制阀使进入蒸发器的量太低时，就会使进口处的高压端压力增高。当压力过大时，如果出现异常，就会使压缩机爆轴，也就是停转，这个是很危险的，有可能损坏压缩机，这两个都是要避免的。为了防止这个情况的发生，我们在高压处设置了一个高压开关，高压开关的形状如图3所示。同样在低压处也设置了一个低压开关，形状也是如图3所示，它们是一样的形状。这两个开关就能保证当低压管道的压力过低时，就停止给压缩机供电。同样在高压端，如果压力过高，超过它的阀值，就切断压缩机供电，使它停止工作。这就是两个安全的开关，也就是低压开关和高压开关。另一个保证压缩机避免过压的是它的减压阀。我们知道，如果压缩机内的压力过大，就会造成爆轴现象，这是不容许发生的。对于所有的压力容器都要有安全阀，也就是这个减压阀。我们在生活中所用的，比如说高压锅，如图1所示，中间的这个，如果高压锅内的水蒸气压力过大，就会推动这个盖子冒起，就会喷气。如果这个压力再过大，就会使这个安全阀动作，保证这个高压锅不会爆炸。同样，对于我们的压缩机来讲也是一样的。图2为一个螺旋式的压缩机，它的结构是如这个图所示。它在这一端没有画出进气端，进气端应该在这个位置。进气端进来，经过这个螺旋的机构，产生一个高压，进入这个高压腔内，也就是1所指的这个高压腔内，再从这个管道排出。如果高压腔内的压力过大，就会使这个压缩机停转，从而造成压缩机的损坏。此时我们就用了一个减压阀，也就是图3所示的这个结构，它的位置就在3这个位置，是连接高压腔和低压腔。如果高压腔这个压力过大，这个阀就动作使它的压力排到低压腔，这就减小了高压腔的压力，这就是安全阀的作用。另外一个安全的装置就是电机内部的温度开关。电机它的结构如这个图1所示，它的引出线有3根， C 是共同端， S 是启动扰阻端， R 是运行扰阻端。它的内部结构如图2所示，在共同端这一个部分连接了一个由 PTC 电阻组成的这个开关。这个 PTC 这个电阻有一个特性，就是当温度升高时，它的电阻值会急剧增大，相当于将 C 这一端引进的电源断路，也就是电源供应不到运行扰阻 LR 和启动扰阻 LS， 从而使电机停转。这个 PTC 的位置如这个图3所示，它是用耐高温的胶粘在这个扰阻上，它的形状就如这个图所示。 PTC 它有2个导线，就是我们连接在这2个位置。有的电机，比如说大功率电机，有可能放置多个 PTC， 这样将多个 PTC 串联在这个共同端。
当流过压缩机定子扰组的电流过大时，比如说产生爆轴时，它的电流会急剧增大，这时就要通过跳闸开关来进行最后的防护。当这个电流过大时，就会引起跳闸开关动作，使得整个电路断开。对于这个例子来讲，它的空调上的名牌上写着它的 relay ampere， 也就是标定的电流值是 9.7 个安培。当出现爆轴时，也就是 LRA 的时候是49个安培。对于这个电机所推荐的跳闸开关的容量是20个安培，因此当这个电流急剧增大时，低于爆轴的电流时，跳闸开关就动作，从而保护了电机。